用的时候弯肩朝下，插入洗衣机的这个缝隙中间，来回拉动刷子。经过产品的浸泡，看一下壁上的污垢就都掉下来了。这应该是今年洗的最脏的。家里的滚筒洗衣机总是有异味，该如何清理？原来是用这款清理毛刷，双面毛刷耐弯折，将毛刷斜插入滚筒下方，来回拉动手柄，边刷边转动，来回几次，明显看到脏东西都出来了。家里有这款洗衣机的，赶紧备一个吧。